自己嘅想过啲平淡嘅生活。其实点过都冇所谓。同边个过，先至系最重要。台上三分钟啊，台下十年功啊！艳芳电影戏服展一共分成四大区域，而且每个区域都代表了梅艳芳的不同时期。像我们现在进到呢，是她出道前80年代的香港，当时夜生活很热闹，她就在歌厅秀里面驻唱。而且这里还有每一个时期都有一套经典衣服，我们来看一下这套衣服它的由来，帮我们说明一下这套衣服好不好？其实这套衣服呢，就是梅艳芳她在出道前，然后在歌厅秀表演的服装。那可以看到，就是其实非常的闪亮，因为其实当时她必须要非常的吸引客人来到现场，所以她的服装就会非常的 bling bling 的。那其实，在那个时候的梅艳芳呢，她其实从小跟姐姐梅爱芳两个人相依为命。那他们长大以后，因为从小就在丽园演唱，丽园有点像台湾的野台，所以他们在从小在这个地方演唱，所以她非常多的经验。但是他们长大还是需要维生，所以她跟姐姐两个人就会在歌厅秀啦，或是喜宴啦这种地方去出现。去唱歌，为了赚钱。那他们当初赚钱的时候，就是会在舞台上面演出。那演出的同时呢，他们可能就是因为当时香港算是亚洲的贸易中心，所以有来自各种不同地方的客人。那他们当时会用流利的粤语，然后普通话跟日文去交互的音的唱歌，那可以吸引到各种不同地区客人的心，这样子。所以后续他是因为参加了歌唱节目，然后比赛才出道，对吗？对，没错没错。那当时他就是其实他跟姐姐同时都报名了，就是新秀大赛。可惜的是，姐姐梅爱芳她没有被选上。那梅艳芳被选上了以后，她在很努力的唱，也唱进了决赛，最后拿下了冠军，也因此被华星唱片签下来，然后正式的出道。望着海一片，满怀倦，无泪也无言。着天一片，只感到情怀乱，我的心又似小木船，远景不见，但仍向着前，谁在命里主宰我每天挣扎，人海里面，心中感叹，似水流年，不可以留住昨天，留下只有思念。我其实可以看到这个细节，他其实在衣服上面都是铆钉，不管是他的胸口啊，或是他的身上，甚至他戴的项链都是用铆钉去做出来的。那这样子的造型呢，其实你可以看到他胸口还是低胸的高叉泳装，如果要穿这样子的衣服走在路上，其实应该很多人都会觉得怕怕的。那更不用说梅艳芳，她当时直接在这么多人的演唱会面前穿了这套服装走上舞台，然后他旁边还有黑色的雨衣去衬托这个造型，其实非常的性感的，然后非常的前卫的。那在当时的香港呢，其实他已经走出了一个时代的潮流的一个 icon 这样子。这套衣服是由很重要的他一生中重要的男人帮他设计的，对吗？对，这套衣服呢也是由刘培基，就是他的恩师，来帮他一手亲手打造的。那当时他打造出这套衣服要给梅艳芳穿的时候，梅艳芳自己也吓了一跳，她自己也担心自己无法驾驭，但没想到一穿上去，其实震撼全场，让所有人都看到说，哇，其实梅艳芳是真的可以这样子做出不一样的一面相的。望落去咧，點解有邊個唔拍手掌？就望住佢唱，唱到嗰個你拍爛手掌為止。除咗演戲同埋唱歌，有一樣嘢好緊要。同樣嘅嘢要有頭有尾有交代。有啲人你唔忍心見到佢落，喺佢哋最靚嘅時候走，
可能是最好。我很快会走了。对于梅艳芳的印象是什么？就是一个过去的时代的一个指标的尖端，然后她又兼具的男性的那种率性，但是又有女生的那个韵味，所以就是一个不是那种高高在上的巨星而已，而是她有非常多的亲和力，那感觉上好像也是蛮照顾身旁的所有后辈这样子，所以是一个很有温度的人。你今天一共有四套不同时期的衣服，有没有更认识这个人，或是你自己看完有什么感觉？自己看完就突然觉得，原来在舞台上的感觉又跟在现实上看到这个服装其实不太一样。对，然后大概比较有印象应该是那个有一个黑色全身黑色的那个礼服，对，但因为。什么金马奖那一套？那一套，然后我觉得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有影响，但是就是觉得那一套衣服，真不是人每个人能够驾驭得起来的，对，很典雅，然后又不失一种就是非常的气势、洒脱的感觉，对，你觉得够吗？看个够吗？觉得可以再。多办这种，对对对，多办一些。这个场景非常的熟悉，那这场景呢，就是当时梅艳芳拍摄关锦鸿导演执导的《胭脂扣》这部电影。那当时是由梅艳芳跟张国荣来做主演，如花跟十二少，所以想必当时有看港片的明星朋友们一定都会注意到这两位明星当时的演出我们多么的厉害。对，这个照片是不是也是在这个地方？对，当时他们躺在烟床上面，然后就是对，没错，梅艳芳她以《胭脂扣》这部电影。然后出席了台湾的金马奖，当时就是穿这套黑绒礼服来现场领奖。那当时呢，他也拿到了金马影后，所以这件衣服是非常有代表性，他等于他的奖项的战袍。而且他是不是在台上印象中，他讲了一段感人的话，他说金马奖是他一生梦想。对，他那时候就说，其实他站过那么多个舞台，那其实他都不紧张，但现在站上金马奖这个舞台非常的紧张，因为这个奖是他梦寐以求，希望可以拿到的，但他如今终于拿到它了。只希望大家望向天上满星星的时候，你会想起一个曾经为你带来过少少欢乐的朋友。阿妹，佢嘅名叫梅艳芳。吃八位，玩八方，锁定八大明星新闻，记得按订阅，开启小铃铛哦。